陛下，这小魔神看起来还挺精神的。顾家遇你的事，怎么样了？回陛下，运营已经先行了，若有异常，会有人立刻。我这头上怎么是尘世？什么怪事？今日火房杀猪吗？ 没有啊，陛下，这乌鸦说他方才见到那个让他们一天送八百信的女魔头了。我逃得这么快，小魔神应当没发现我。 叶希沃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藏在行军队伍里来的，天然不知道这件事情，你不要罚他。我就是想来看你一眼。我听说你受伤了，我好几天都没有收到你的回信。我。 叶希沃，你搜了。